是来帮忙，就是跟他合作，有什么感想？很开心，他本人超漂亮。所以有跟他们，跟他本人讲过话吗？他就是有稍微跟我们讲中文，他讲你们很棒，你们都很开心，很开心。这次的练习啊，其实蛮久的，我们从二月底就开始练，嗯，就是二月底开始就开始，就是那开始找人大概是什么时候开始？就二月底的时候，然后就选上就开始才一直就在练习。对，嗯，你们平均多久练习一次啊？就是差不多一个礼拜，对，差不多。嗯、你们大概有多少人？十二个小朋友，嗯。你们这个年纪？不一定，就是十二岁以下。对，十二岁以下。嗯。没有，我只是想说，当初你们是甄选的时候就已经知道是 IU 的，不知道，完全不知道。然后当公布是 IU 的时候，你们的心情？很开心，超兴奋。那这次就是来帮忙，就是跟他合作，有没有什么感想？很开心，对，他本人超漂亮。所以有跟他们，跟他本人讲过话吗？他就是有稍微跟我们讲中文，只是就是很快，嗯，因为那时候在彩排。嗯，他有跟你们讲过什么中文？他讲你们很棒，你们都很开心，很开心。